能蛰死黑熊的胡蜂，却搞不定一只鸟。专吃胡蜂的蜂鹰有多厉害？为什么不会被胡蜂蛰伤？胡蜂有着杀人蜂的恶名，它们的战斗力强大，在整个蜂类家族中算得上战力天花板的存在。这都得益于它们身上带的毒针。普通蜜蜂的毒针长有倒刺，还连接着它们的内脏，刺入人的皮肤后就会被肌肉组织勾住，强行拽出来很容易拉扯出内脏，要不到了多久蜜蜂就死了，变成两败俱伤的局面。可是胡蜂就没有这样的烦恼，它们的毒针表面光滑无倒刺，扎入人体后不会被勾住，可以比较轻松地拉扯出来，不仅不会死亡，还能发动连续的攻击。胡蜂最可怕的就是它的毒素，被胡蜂蛰伤之后，它会把蜂毒注入人体，这种毒素能快速融入血液之中，顺着血管侵入器官，对人的肝脏、肾脏以及心脏造成伤害。毒素产生的严重过敏反应会导致晕厥、休克甚至死亡。每年由胡蜂引发的意外都有上百起。一大群胡蜂集体发起攻击的时候，就连敌人根本毫无招架之力，就连强壮的黑熊也逃不过他们的毒手。2只胡蜂在短短1个小时就能解决一个蜜蜂巢，杀死里面的所有蜜蜂。可是就算如此强大的胡蜂也不是全无败绩，蜂鹰就不害怕他们的攻击，甚至还专门捕食胡蜂。能蛰死黑熊的胡蜂，却搞不定一只鸟。专吃胡蜂的蜂鹰有多厉害？为什么不会被胡蜂蛰伤？这只蜂鹰站在一个胡蜂巢穴边上，低头不断啄食里面的胡蜂。密密麻麻的胡蜂将它完全包围，可蜂鹰一点也不害怕，甚至连躲都没有躲一下，看起来丝毫不畏惧胡蜂的围攻。蜂鹰是一种猛禽，它们专门捕食胡蜂、蜜蜂等蜂类，偶尔也吃一些青蛙之类的小动物。胡蜂最强大的攻击手段就是它们的毒针，可从前无往不利的攻击手段在蜂鹰这里却失去了用武之地，连半分威力都发挥不出来。蜂鹰之所以不害怕胡蜂的毒针，都要得益于它们独特的身体构造。蜂鹰的羽毛又短又硬，并且非常厚实，就连羽毛较少的面部也包裹着鳞片状的小羽毛。胡蜂的毒针再厉害也穿不透这层盔甲，身上找不出弱点。许多胡蜂就把目标对准了眼睛，可蜂鹰也有自己的对策。为了捕食剧毒的胡蜂，蜂鹰真可谓是武装到了牙齿，就连不能长羽毛的眼睛也进化出一层坚实的保护膜。当胡蜂试图对眼睛发起攻击时，这层保护膜就会落下，防止胡蜂伤害到它们的眼睛。有了这些防御措施，蜂鹰就不害怕胡蜂的毒针攻击，可以毫无顾忌地用爪子刨开胡蜂巢穴，捕食里面的蜂蛹和胡蜂。蜂鹰孤身勇闯胡蜂巢穴，与蜂群展开大战，胡蜂死伤惨重，也无法阻止蜂鹰。蜂鹰虽然进化出许多防御胡蜂攻击的手段，不过它在捕食胡蜂时也不会长不害怕攻击就一味猛冲，它们喜欢用一点计策。发现胡蜂巢穴之后，蜂鹰首先会观察这个蜂群的胡蜂数量，如果自己可以解决，那就直接冲上去。如果胡蜂数量太多，蜂鹰会和同伴一起分工合作，共同分享猎物。他们会采取声东击西的策略，由一只蜂鹰去引开部分蜂群，另一只趁机发动袭击，等一只吃完后调换岗位，让刚刚吸引敌人的蜂鹰来进食。他们会在蜂巢附近不断骚扰胡蜂，尝试将蜂巢击落，逼迫胡蜂倾巢而出保卫家园。等到胡蜂全都飞出巢穴之后，蜂鹰就会回到蜂巢那里，用自己的弯钩状的长喙和尖锐的爪子刨开蜂巢，啄食里面软嫩的蜂。胡蜂这才明白他们中了调虎离山之计，但是为时已晚。胡蜂想守卫巢穴，可这个敌人虽然没有黑熊、大象那样强壮，却是个非常棘手的麻烦。胡蜂队毫无招架之力，毒针根本无法对他们造成伤害。吃饱喝足之后，他们还会给家里的孩子打包食物，连吃带拿，非常嚣张。蜂鹰虽然喜欢吃蜂类，却只捕食野外的蜂巢，不会攻击人工饲养的蜜蜂。也许是明白自己虽然能捕食蜜蜂，却打不过人类吧。鸟中恶霸啄羊鹦鹉，不到2斤却能捕杀绵羊，还会啃食汽车轮胎，在当地人人喊打。这种鹦鹉到底有何怪异之处？在新西兰的游客在出入威尼斯国家公园的时候，无一例外都能看到一个小型鹦鹉吃掉轮胎的警示牌。鹦鹉是一种常见的宠物鸟，它们大多只有手掌大小，有的安静，有的吵闹，不过全都没有太大的攻击性。难道新西兰的鹦鹉有什么不同之处吗？许多游客不以为然，觉得鹦鹉不是老鹰，没有必要小心防范。很快他们就说不出反驳的话了，因为游客们即将亲眼目睹一场强盗行为。只见一大群鹦鹉聚集在游客的车上，对着汽车乒乒乓乓一通乱啄，咬断了雨刮器和车门防撞条，还把轮胎啄得乱七八糟，车胎里的气全被放跑了。这些鹦鹉为何如此凶残？原来它们是新西兰当地特有的一种鹦鹉，名叫高山鹦鹉，又称啄羊鹦鹉。啄羊鹦鹉是一种非常原始的鸟类，它们生活在海拔较高的山林地带。由于啄羊鹦鹉的生存环境比较恶劣，所以它们的食性非常复杂。除了吃树叶浆果之外，它们还喜欢吃一些昆虫、动物尸体、
以及景区游客投喂的食物。它们还喜欢吃羊肉，会飞到绵羊身上啄咬，在啄食过程中会对绵羊造成伤害，所以当地的牧民很讨厌啄羊鹦鹉。鸟中恶霸啄羊鹦鹉不到2斤却能捕杀绵羊，还会啃食汽车轮胎，在当地人人喊打。啄羊鹦鹉好奇心强盛，遇到新鲜事物总喜欢去探查一番。探索的方式就是用自己弯钩状的肠喙啄咬。好奇心被满足之后，这件东西也被破坏掉了。其实刚开始啄羊鹦鹉只是去啄食绵羊毛发之间的寄生虫，无意中咬破绵羊的皮肉之后，竟然发现世界上还有这样的美味，于是便开始大规模袭击羊群。19世纪60年代时，新西兰一家牧场的主人发现自家的绵羊身上多了许多伤口，看起来似乎是遭到了某种猛禽的袭击。牧场主起初以为是老鹰干的，于是他蹲守在牧场里准备驱赶老鹰。可是当他看见真凶之后，却惊讶地发现袭击牧场的竟然是一只黄绿色的大鹦鹉。它们落在绵羊背上，把羊的背部咬出一大片触目惊心的伤口。裸露的伤口很容易就感染了，牧场主损失惨重。对于他们来说，这些羊就是最重要的财产，于是他们开始捕杀这些鹦鹉。当地政府还发赏金鼓励这种行为，于是啄羊鹦鹉很快就濒临灭绝。其实啄羊鹦鹉的行为也与人类脱不开关系。刚开始他们住在远离人烟的高山之中。19世纪西方殖民者入侵新西兰岛之后，大肆砍伐树木改造成牧场，啄羊鹦鹉栖息地被破坏，无奈之下只能下山与人类共存。鸟中恶霸啄羊鹦鹉不到2斤却能捕杀绵羊，这种鹦鹉到底有何怪异之处？啄羊鹦鹉体型并不大，大概50厘米左右，重量也只有不到2斤。它们全身布满橄榄绿色的羽毛，脖颈处羽毛颜色稍微浅一点，藏在翅膀下面的羽毛则是鲜艳的橙黄色。啄羊鹦鹉的喙部比较长，尤其是上半部分，末端呈现弯曲状，能从动物身上撕下一大块肉。新西兰畜牧业发达，啄羊鹦鹉的存在对当地牧场造成了威胁，于是牧场主开始大肆捕杀这些鹦鹉，一度造成鹦鹉濒临灭绝。啄羊鹦鹉消失许久之后，当地人终于意识到了保护动物的重要性，他们划出保护区专门供啄羊鹦鹉繁殖，还驱逐了保护区内的野猫等外来物种，保证了啄羊鹦鹉的安全。经过几百年的努力，啄羊鹦鹉的种群数量终于得到了恢复。可是它们还是没有改掉那个顽劣的性格，于是开始骚扰当地居民。啄羊鹦鹉有鸟中恶霸的名声，它们有着强烈的好奇心，又与人类混居在一起，于是给当地人造成了很大的困扰。啄羊鹦鹉经常会降落在居民的窗前，叮叮当当敲打玻璃窗户，就算有铁丝网阻隔也挡不住它们的好奇心。它们还会探索路边的汽车，把雨刮器等小零件从车上叼下来，让游客不堪。老人在田间救下一只小野猪，养在家里后意外发现小野猪竟然学会了犁地，之后还救了老人一命。老李就是这只小野猪的主人，他微笑着抚摸着小野猪的身体，向每个人讲述自己和这头小野猪的故事。那是1个月之前的一天，他带着家里的狗出门散步，走到自家田地的时候，小狗突然加快速度跑到前面，一头扎进草丛里面，随后对着某个方向狂吠。老李觉得有点奇怪，就想去看看小狗发现了什么东西，谁知竟然在草丛里面发现了一只小野猪。这只野猪被小狗吓坏了，躲在草丛里面瑟瑟发抖。老李见状赶忙把自家的狗拉开。野猪出现在农田里不算奇怪，野猪生命力顽强，近些年来又受到国家保护，所以很快就在山间泛滥起来，数量多了寻找食物困难，一些野猪就会下山祸害农田。他们这些种地的农民对野猪深恶痛绝。老李虽然很想把这只还没长大的野猪处理掉，但那是犯法行为，他只能带着小狗离开，希望这只小野猪能自行离开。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小猪竟然没有逃跑，而是紧紧跟在了自己身后，似乎把自己当成了主人。老李有些奇怪，但他并不想养一头野猪，于是加快步伐打算甩掉这个尾巴。可野猪仍然不依不饶，他紧追几步，再次跟了上来。老人在田间救下一只小野猪，小猪把老人当成主人，每天寸步不离地跟在他身后。小野猪跟了自己一路，老李只能把它留在家里。从这天开始，老李家就添了一名新成员。小猪对主人十分依赖，每天寸步不离地跟在他身后。养的时间长了，老李发现这只小野猪非常聪明，每天吃东西的时候，老李只要敲敲饭盆并呼叫几声，小猪就会屁颠屁颠地跑过来。更神奇的是，他发现这只小猪竟然能帮着自己干农活。把小猪带回家第2天，老李扛着锄头下地干活，小野猪察觉到后立刻跟上来，和他一起来到田里。老李举着锄头翻地，小猪在一旁看了一会儿之后，竟然也开始模仿，用他的大鼻子把土拱起来。虽然他个头不大，但还是学得有模有样，不一会儿就翻出来一大片土地。从这天开始，老李每天下地时都会带着小野猪，小猪也没有辜负主人的期望，每次都十分卖力的工作。不过小猪从地里回来后浑身沾满泥土，看起来脏兮兮的。
老李只能给小猪洗澡。可是，一向听话的小野猪却开始唱起反调，拼命抗拒洗澡，甚至逃到了台阶下的缝隙里面。老李生拉硬拽才把小猪抱出来，放进水盆里面给他洗了澡。洗完澡的小猪生气地趴在毛巾上，任凭老李怎么逗弄都不搭理他。可到了晚上睡觉前，小猪照旧跑到床上陪老李一起睡觉。老人在田间救下一只小野猪，养在家里后，小野猪竟然学会了犁地，之后还救了老人一命。这头聪明的小野猪给老李的生活增添了不少欢乐。更让他没有想到的是，因为自己疼爱小猪的行为，竟然无意中让小猪救了自己一命。天气逐渐变冷了，老李在屋子里升起火炉取暖。可这天晚上睡觉前，老李忘记把炉火封住，等到半夜时候，炉火一下子燃烧起来，火星点燃了周围的柴草，灶台周围很快就变成一片火海。而此时的老李还在睡梦中，小野猪被浓烟呛醒了，可老李丝毫没有醒来的迹象。野猪赶忙用嘴巴拱老李的脸，试图唤醒主人。经过他的不懈努力，老李终于醒了过来。他飞快地下了床，抱着小野猪逃出了屋子，随后提着一桶水返回去救火。好在大火没有蔓延到整间房子，造成太大的损失，只是火炉周围的墙壁被熏黑了。回想整件事情，老李后怕不已，同时他也很感激小野猪当时把自己叫醒，这才救了他一命。老李被小野猪救下的事情很快就在村子里传开了，大家都来参观这头神奇的野猪。